就是想听袂开卡啦，叫袂付啦。 A 都是听起来都是军，我嘛是想讲是军营啊。啊，既然我军营啊，以前既然是因为我以前有一只狗，就叫名。啊，就讲因为狗叫迄名，一定有人嘛叫起来，已经有啦，对啦，这个名是较普遍有影。对啊，较普遍的来，阿啊。轩，你嘛选花莲，我感觉因为其他的答案敢若唔是安尼，啊，华人吉安可能是日本人的名字。哦，就人家迄有一个日本川哦，不要哦。怎样？你上来哪里听啦？我唔知。哎呦，反正我掉啦，唔爱讲啊。对啦，反正我掉啦。开始都听懂我。好，来，咱来看一下正确的答案是。